弟兄姊妹平安，今天是2026年7月3号。今天的经文是诗篇45篇第10节到17节，创世纪27章第1节到17节，罗马书第7章第7节到20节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行善行骗。基督信仰强调蒙福，因为耶稣基督的降生就是福音，是好消息。基督徒要领受好的赐福，但同时也必须要有好的生命。追求赐福必须要有正当性。我们在创世纪27章第1节17到17节看到一对刚刚出生就相争的兄弟，就是以扫和雅各。特别是弟弟雅各，在妈妈的宠爱之下，企图心非常的强。在父亲以撒年老的时候，为了争夺赐福而假扮长子来骗取他父亲的祝福。现在以撒已经老了，眼睛也瞎了，他召长子以扫来，对他说：“我儿啊。”以扫回答说：“我在这里。”以撒说：“你看，我已经老迈，虽离死不远了。你带弓箭去野外打猎，照我喜爱的口味烧好，拿来给我吃，好让我在死之前来祝福你。”利百加听见了以撒跟以扫所说的话，就趁以扫出去打猎的时候，对雅各说：“我刚刚听见你爸爸对你哥哥以扫说，你去打猎，照我喜欢的口味烧给我吃，好让我在死之前在上主的面前来祝福你。我儿啊，你听着，照我的话去做。你到羊群中找2只肥嫩的小羊来，我要照你父亲所喜爱的口味烧好，你可以拿去给他吃，他会在死以前为你祝福。”但是雅各对母亲说：“你知道我哥哥以扫全身长毛，我的皮肤却很光滑。万一爸爸摸我，发现我欺骗他，我不但得不到他的祝福，反而自己招来咒诅。”他的母亲说：“我儿啊，让我承担咒诅，照我的话做吧。你把山羊牵来。”于是雅各把羊牵来交给母亲，母亲就照着父亲喜欢的口味烧了，然后把以扫留在家里最好的衣服拿出来给雅各穿，用山羊毛里的双手和脖子裹着的光滑的地方，又把烧好的肉和烧好的面包交给他。虽然上帝仍然按照以撒的这个祝福来赐福给雅各，但是他的人生却不如同表面一样的一帆风顺。如同保罗劝勉罗马教会基督徒的教导，也提到了律法、罪、贪心以及人的矛盾。这个教导今天也在提醒我们现代的基督徒，我们如何以善的生命来回应，来追求上帝的赐福呢？罗马书第7章第7节到20节，保罗的教导这样提到。那么我们可以说律法本身是罪吗？当然不可。然而借着律法，我才知道罪是什么。要不是法律说不可贪心，我们就不知道贪心是什么。罪借着法律的命令寻找机会，在我的心里激发各种的贪欲。没有法律，罪就无机可乘。我从前生活在法律之下，后来有了法律的命令，罪就活跃起来，结果我在罪中死了。原来法律的命令是要使人得到生命，可是对我来说，它反而是带来了死亡。因为罪借着法律的命令能找机会诱骗我，也借着法律的命令置我于死地。摩西的法律本身是神圣的，法律的命令是神圣、公平和良善的。这样说来，那良善的使我死亡吗？当然不是，是罪。
只是罪借着那良善的带来死亡，不要使罪的真面目更加明显。借着法律的命令，罪的恶性就变本加厉了。我们知道摩西的法律是属灵的，但是我是属肉体的，已经卖给罪做奴隶。我竟不明白我所做的，因为我所愿意的，我偏不去做；我所恨恶的，我反而去做了。我若做了我不愿意做的事，我就不得不承认法律是对的。既然这样，我所做的并不真是我在做，而是在我里面的罪做的。我也知道在我里面，就是在我里面本性里面没有